哉笑，笑已无穷，笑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笑，离笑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1000个笑，念得100遍万笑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笑篇。弥勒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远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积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慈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慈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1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领。太保阿弥陀佛10口。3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百孝经
天地众孝，孝当行。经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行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则莫回言。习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有孝至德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孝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见孝，又若孝来又若时。女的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难。孝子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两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轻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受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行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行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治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1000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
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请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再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爱讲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
公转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回向向于于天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回向母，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女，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恳叩请辞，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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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点传师，感谢各位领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，感谢师体慈悲，感恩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金銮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同修大德一起诵经，晚安。晚安。前贤非常优秀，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哦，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优秀的前贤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大家晚安，晚安。右手晚安，晚安。组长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还有刘小姐晚安，感恩。